放心，那价格绝对给力，啊，优惠幅度绝对大。帕萨特380精英现在优惠多少？帕萨特380精英的话优惠4万。咱们缘哥哥，缘分哥哥，缘天注定，份人为，咱们把握一下机会。小风车留下联系方式，啊，预约一波啊。还是人好看，人你得不到呀，兄弟。你嫂子不同意，你说非得让我给你送土不大好啊？欢迎落叶的思念，你说心里没脸说，没对象啊？有对象对吧？你就收敛点呗。家里的女人是粮，一日三餐得吃粮，咱们得那个填饱肚子也得靠粮啊，咱们珍惜点粮。我要待会儿就先下播一下下，我待会儿再来好不好？啊，稍等我一下行不行？我下播2分钟啊，不用2秒钟，你数一二我就来了，好不？我重新再开一开啊。你看我到现在我还没卖车呢，你说我卖一辆车了，我都可以不用播了啊，多好啊！你说什么的早买车？欢迎爵爷啊，不行啊，行嘛，等我2秒就行，不会让你久等的啊，不会让你久等，哪有每天这条裤子啊？我每天都换裤子，但是最近冷了嘛，我就不穿破洞裤了，我穿的是那个比较厚一点的牛仔裤，我里面还穿了个叫啥加绒裤。你问我冷吗？我还想说，你知道我穿有多厚吗？包的像个粽子一样。里面穿了加绒裤，这么厚的加绒裤，这 然后那个保暖衣也这么厚的加绒保暖衣。那 我在广西从来没有穿过这种衣服的，因为今天太冷了，这两天它老冷了，3度到7度的天气，你说能不冷？加热裤，就差我来个加热鞋垫了，兄弟，真的，我就差一个加热鞋垫了，没备上，其他都给你备上了，还用看吗？你看，这个真的是保暖衣，我的保暖衣老暖了，除了脖子这个稍微冷一点，我要下播了，一下再来好不好？等我2秒啊。稍等片刻，广州只有5度。妈呀，我觉得怎么这么冷啊？我前几天我们24、5度的时候，我觉得好舒服啊。我觉得15、20度的天气，我觉得是最舒服的，不冷不热。然后呀，这一降温，直接是树洞，真的树洞。5度、3度的天气，我现在基本下班回到家，我就直接那个。吃完晚饭，该洗澡洗澡，该睡觉睡觉，该躺床上躺床上，就这种盖被子暖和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南方很少开暖气的，你也不需要开暖气啊。但是我发现这两天需要拿个那叫啥，那个热这个那个叫啥暖手的那个叫啥，就那个机子叫啥了啊？暖风机是不是？得拿出来暖一暖，防狼裤对。没错，哎，必须他叫防狼裤，难脱得很。来，待会儿再来啊，给我点点关注，有看车的给我点小风车，啊，待会儿再来，稍微等我2秒，我换个手机，手机没得电嘞。